欢迎收看今天的新唐人财经新闻，我是沈维彤，就开始带您看到联准会周三一如市场预期升息三码，美债殖利率走低，而科技股呢强势领涨，纳斯达克指数就猛升 4.06%， 创下2020年4月以来的最佳单日表现。而今天台股开高，一度成功触及万五大关，但接近收盘指数是再度翻黑，尾盘跌破五日线，中场台股呢是收跌29.69点，收在14891.9点。有分析师指出呢，近期各公司公布财报，个股呢是受到财报以及展望影响，走势分歧。不过消费性电子占比较高的公司压力较大。好，美国联准会上个月升息三码之后，在台湾时间今天凌晨公布利率决策会议，连两次例会呢决议升息三码。主席鲍尔预告呢，九月还会升息，幅度取决于经济数据。不过呢，他也强调美国经济没有陷入衰退。The labor market is extremely tight, and inflation is much too high. Against this backdrop, today the FOMC raised its policy interest rate by 0.75 percentage point, and anticipates that ongoing increases in the target range for the federal funds rate will be appropriate.上个月刚刚升息三码，周三又追加三码，足见美国联准会对通货膨胀居高不下相当担忧。We are highly attentive to inflation risks.And determined to take the measures necessary to return inflation to our 2% longer run goal. 联准会连续大幅升息，也加剧了市场对经济陷入衰退的担忧。但鲍尔明确否认，美国经济目前属于衰退状态。在鲍尔公布升息决定，并对经济做出积极评价后，华尔街股市周三稳健收高，纳斯达克跳涨了4.6%，标普500和道琼斯指数也分别上涨了2.6%和1.37%。新唐人电视台记者乔安综合报道。好，来看到脸书母公司 Meta 呢，是交出公司史上第一次的营收衰退，对数位广告前景呢发布暗淡的展望，加上财测不如华尔街的预期，盘后股价呢是重挫超过4%。Meta 第二季财报呢，每股盈余只有$2.46，营收是年减将近1%，至288.2亿美元，而第三季的营收预测呢会落在260到285亿美元之间，都低于市场的预估。Meta 执行长祖克伯表示，已对进入数位广告事业造成广泛影响的经济衰退，难以评估呢此波周期会有多深或是维持多久，情况会比一季以期之前呢还要更恶化。未来一年呢，公司将裁员，在经济放缓时期准节支出。好，面板业的景气哦，现在也遇到逆风。台湾面板双虎之一的友达公布第二季财报，终结连续七季的获利转为亏损。而董事长彭双浪表示，第三季呢，品牌业者呢是纷纷下修订单，还需要一段时间来消化库存。下半年市况，公司保守应对。国内面板双虎之一的友达28号法说会前夕公布财报，第二季税后净损56.32亿元，较上季及去年同期由盈转亏，终结了连续七季获利。每股税后纯损0.59元，上半年营收1444.12亿元，年减了19.1%，净损4.68亿，EPS -0.05元。那面板的价格。在第二季也大幅度的这个，因为受到了终端需求疲弱的影响，那这个整个价格下滑的速度是远远超出我们原来的预期啊。这些灰犀牛啊、黑天鹅，因为这些变数，同一个时间全部都跑出来啊，所以我想从全球的经济到面板产业都遇到了一波非常强劲的逆风。形容黑天鹅、灰犀牛通通出现，大尺寸面板价格跌势超出预期，中国风控、全球通膨高涨，面板市场需求疲弱。友达出货面板 ASP 报价第二季来到374美元，相比去年第三季高点跌幅超过26%。三星七月开始停止拉货，面板报价短期内难以持稳。所以目前品牌客户是先以这个下修订单减少拉货啊，那以调整库存为优先，所以以我们的看法，这些通路库存可能还需要一段时间来消化啊。我们对今年下半年所谓旺季需求的期望值，我们是看得比较低啊。那公司当然会比较保守的看待接下来的市场需求，所以我们今年在资本支出的部分呢，会比我们年初
所设定的目标要降减少两成。友达全年资本支出从450亿元下调到360亿元。彭双浪指出，公司持续加强库存管理，放缓新厂建制速度，对不景气做好准备，力求非面板营收持续上升，将景气波动影响降到最低。新唐人亚太电视胡宗汉、沈维彤，台湾台北采访报道。好，台积电的主要竞争对手南韩三星近期是动作频频，本周呢举办旗下采用 GAA 技术的3奈米晶片出厂活动，进一步扩大呢半导体产业投资脚步。而根据三星公布的财报，虽然消费产品需求下滑，但三星第二季获利呢优于市场预期，下半年持续看好 HPC 以及 5G 需求。三星旗下极紫外光专用 V1 生产线25号举办盛大出厂活动，宣告3奈米晶片正式开始出货。和以往使用即时场效电晶体来相比 ，GAA 架构面积更小，能耗减少，性能提升，技术层面意义重大。이번에양산을개시한3나노 GAA 공정은미래높은성장이예상되는응용처들이대응에핵심적인역할을담당한한편三星抢先台积电推出3奈米，试图在2030年之前超越台积电。根据三星公布第二季财报，营业利润来到14.1兆韩元，相较去年成长12%，净利11.1兆韩元，也优于市场预期。三星预估2022下半年智慧型手机市场呈现个位数年成长，手机、个人电脑储存晶片需求将减弱，但伺服器晶片需求动能持续，仍旧看好 HPC 高效运算以及 5G 需求在下半年保持稳健。Samsung is under huge pressure of having to expand their client for their foundry business, which they aim to grow as big as TSMC, which is the biggest foundry company in the world. 三星日前宣布呢，未来5年投资3560亿美元，配合政府半导体大战略。近期媒体报道，南韩总理将向南韩总统尹锡悦建议特赦三星电子副会长李在镕。台积院资深分析师曾俊洲认为，李在镕如果正式复出，将有助集团子公司整合资源，不论高阶面板的发展路径，对外重大战略投资脚步都有可能进一步加速。新台电视黄亮杰、沈维彤，台湾台北综合报道。彭博报道，上周三，为了避免伦敦东南部出现停电，英国向比利时支付了创纪录的电费。英国国家电网电力系统运营商支付的电价高达每兆瓦时9724.54英镑，比正常价格高出了50倍以上。晶圆代工厂台积电位于美国亚利桑那州的晶圆21厂日前举行上梁庆祝典礼，这座5奈米厂将如期于2024年量产。研调机构固能27号发布最新报告指出，全球半导体业历来最繁盛的周期即将终止，预期今年全球半导体业营收年增率仅7.4%，增幅比3个月前预测的14%接近腰斩，远不及2021年的26%，主因是智慧手机和个人电脑销售疲软。面板大厂友达28号公布第二季财报，营收628.8亿元，季减22.9%，第二季由盈转亏，结束连7季获利。友达指出，四月公司部分生产及出货受到中共封控影响，加上通路库存水位偏高，终端消费需求不振，连带影响单季营收与获利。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好，周三，美国参议院呢投票通过2档晶片法案，强力支持美国半导体行业应对中共的恶意挑战。而周四呢，美股半导体类股大涨，像是超微收盘就上涨超过5%，艾斯摩尔上涨4%，英特尔涨幅3%，而台湾业者联电 ADR 呢股价上扬6%，台积电呢也上涨超过3%。The yeas are 64, the nays are 33, and the motion to concur with an amendment is agreed to.周三，美国参议院以64-33票通过了2档的晶片法案。这项法案将大力提振美国的晶片制造业，提高美国在晶片行业中的竞争实力，有效对抗中共的扩张野心。This Chips and Science Bill is going to create millions of good-paying jobs down the road. It will alleviate supply chains. It will help lower costs, and it will protect America's national security interests.
晶片法案将为美国晶片制造业提供520亿美元的资金，为美国国家科学基金会提供810亿美元资金，并为晶片制造商提供约240亿美元的投资税收低免。通过这些扶持措施，可以有效缓解美国的晶片短缺。预计众院最早可于本周晚些时候对这一项法案进行投票，一旦通过，就可以递交美国总统拜登签署生效。新唐人电视台记者乔安综合报道。好，带你看到今天的产业动态。封测龙头日月光投控今天召开法说会，并公布第二季财报，受惠新台币汇率以及产品组合优化，毛利率呢营业利率率是同步登顶。而宏达电财报第二季毛利率呢是创下新高，攀升到呢39.2%，不过税后亏损呢7.5亿元，每股亏损0.91元，合计上半年宏达电是亏损15.04亿元，每股亏损1.82元。而亚细外资出具最新报告指出，网购大型平台虾皮购物是积极开设呢自有的实体店面，这恐怕会冲击呢便利商店业者的获利动能，因此调降统一超平等由持有降为减码，目标价呢也从263元下修到242元。另外，新北、桃园等新兴重化区在余屋顺利消化，以及政府的建设、民间投资陆续到位之后，改变过去呢点灯率偏低的情况，房价呢是重启上扬模式。好，来关心美中科技战呢，让台厂改变市场布局。工业电脑大厂新汉呢，27号发布重大讯息，以人民币2.7亿元，约新台币12亿，处分北京子公司所有的持股，等同新汉呢是正式退出中国网通市场。在北京设立的子公司，主要经营中国当地网络通讯及网络安全的业务。网络通讯跟网络安全是属于比较敏感的领域。那市场的氛围逐渐不利于非内资的企业，为避免后续业绩业务受到冲击，我们选择将股份出售给符合我方条件的买家。工业电脑厂新汉主要产品呢，包括网通、网安、车载以及智慧城市、网络摄影机等产品。而北京子公司呢，主要经营当地的网络通讯，还有网络安全等业务。而新汉发言人表示，北京子公司呢，获利能力是相当好，但美中贸易战使得中国近年力推 IT 领域的国产国造，而网络通讯呢，又属于比较敏感的领域，市场氛围不利于非内资企业。好，工商协进会新任理事长吴东亮呢，上午率领里监事一共32人前往总统府觐见蔡英文总统，而包括徐旭东、潘思亮、严成立联等产业大佬都一同出席。理事长吴东亮呢，针对近来保险业净值危机，向总统提出建言。他指出，业者面临台湾债券市场规模过小、投资法令松绑不足的困境，期盼政府考量国内状况，采取在地化的配套措施，拟定公开一致的资本监理标准，以利保险业者来遵循。好，国内润泰双雄呢，近期惨遭南山人寿净值大减的拖累，润泰全呢更被点名哦，最惨可能面临下市的命运。而今天下午4点呢，在证交所举行重大讯息记者会，宣布重大决议，包括变动会计政策，让投资性不动产呢改采哦公允价值衡量之外，同时为了改善财务结构，润泰全还计划呢将增资3.7亿股，又来改善财务结构以及增加净值。中国房地产危机持续延烧，标普全球评级最新估计，今年中国房地产跌幅超过2008年的金融海啸时期。下节新闻我们带你了解。欢迎回到新唐人财经新闻，带你看到今天的国际重要财经报纸讯息。首先，彭博社报道，高盛估计欧元区下半年陷入经济衰退。金融时报报道，景气因素呢导致成本效益目标不如预期，德意志银行就警告下半年营运挑战大。华尔街日报，美国6月的耐久材订单意外增加1.9%，远超市场预期。另外，日本产经新闻，美国波音公司公布今年的第二季季度营收，最终损益是1亿6千万美元，是4个季度以来首次出现盈余。
好，持续带您关心烂尾楼事件延烧，大陆业主呢对房市信心下滑，业主拒绝缴款的情况持续扩大。标普全球评级呢发布最新研究报告显示，随着越来越多的中国物业业主呢暂停公款，中国今年房市销售预估将会下跌 30%， 相较2008年金融海啸期间的 20% 跌幅更为严重，也比标普原先估计的跌幅还要大。而标普总监表示，销售急跌将严重拖延中国房市反弹的步伐，可能造成政治上的动荡。而标普最新估计涉及断供的楼盘总值或许高达人民币9740亿元，相当于大陆抵押贷款总额的 2.5%。好，中国近期爆发多起所谓烂尾楼的一个事件，我们请教台大公共经济研究中心主任樊家中教授。全世界呢出现多次房地产泡沫化的现象，包括美国，而最指标的就是在1990年代的日本，因为房地产泡沫引发失落的30年。而如今呢，中国面临成长动能失去加上人口老化问题严重，是不是重蹈所谓的日本覆辙？我们请教您看法。是这样啊，就是说这三个国家当然都发生过这个房地产导致的金融风暴哈，那现在中国正在经历这一段，那当然中国的情况是刚开始，我还不晓得之后会恶化到什么程度，但是看起来这个规模非常的庞大哈。那好，那个关于那未来中国经济的走向会不会走向譬如说日本失落三十年这样的一个情这样的一个预测啊，我个人的认为是说。未来我个人的看法是这样啊，就是说房地产本身哈，这个造成的问题并不会导致一个失落的三十年哈，而是整个经济发展的结构发生了这个比较重大的转折，而在这个转折的过程中发生了房地产的风暴跟金融风暴，那所以它是这个因果关系不一定是刚刚主持人讲的描述的那个情况。那过去那中国的经济面临什么样的转折？过去中国经济的成长呢，有两大基本的这个推动的引擎，或你可以说两个基本的要素。第一个就是向右转，过去三十年就是中国经济有一定程度的自由化，有采用一定的市场的经济，那当然它还有很多政府干预跟不自由化的地方，但是一定程度的自由化已经是达到给它很好的一个条件。那另外一个是美国开放市场，美国对中国开放市场，也就是美国以及它所代表的自由世界对它开放市场。那在过去的全球化的这个范围里面呢，中国是应该是全球化得到最多利益的地方。但这两点呢，都在未来会发生重大的转变。那第一点就是那个国际上这个美中的对峙已经导致经济的双元的结构已经开始出现，也就是说全球化已经不再站在中国这一边了，而且未来可能会越来越严重。那另外一个是中国的这个自由化的情况很可能以后不但会停滞，甚至于可能会向后退。那我们从去年很多这个企业受到中共的打压，我们可以看出一些端倪，当然还有其他的面向。那所以当然还有伴随其他因素，譬如中国人口急剧的老化这样的一个这些其他因素，所以中国现在的经济成长已经走到一个转捩点，未来呢将会走向另外一个轨道上。是教授您提到中国走在另外一个轨道上，不过中国过去擅长以房地产作为 GDP 的一个带动的成长引擎，那如果现在房地产如果没有办法拉抬的情况下，未来中国经济会怎么走？这个在长期的预测啊，我个人觉得它高成长的模式已经结束了哈。中国未来是比较趋向一个缓成长、比较缓慢的一个成长的一个情况，比较可能是这样发生。但是呢，在短期之内，我的预测是房地产所引发的问题，包括可能会发生的金融风暴，非常不好收拾哦，因为它量体太大。那我们从过去的经验上看来，就是说从日本跟美国的经验上来看的话呢，这都需要花很多年来收拾啊，这个造成的这个伤害。所以呢，我只能说在短期呢，中国会有一个经济非常不平稳的阶段啊，也许3到5年。那之后呢，它也不太可能会回到过去高成长的模式了啊。那运气好的话，中国会走上一个比较缓成长的一个模式；运气不好的话，中国的政治、经济各方面的危机如果爆发的话，会有非常多不确定性会发生。
好，我们谢谢樊主任。再来看到深陷债务危机的中国恒大集团，现在正寻求出售物业来套现。港媒报道，恒大呢是研拟出售香港的总部大楼，市场估计价值约90亿港元，今天解标。而香港巨富李嘉诚呢是有意在打算采用廉价来承接。去年恒大呢是有意以约150亿港元价格来售出，但后来折价到105亿港元，依旧未能成交。时隔一年，香港的总部大楼估值呢是再度下降25亿港元，而接盘方正是李嘉诚家族的长实集团，相较105亿港元呢是再度下跌14%，而相较呢一开始的156亿的报价呢是足足下跌了42%。香港珍珠奶茶为何风靡美国，获得消费者的喜爱？下集新闻我们带你了解。好，回来来看到亚洲生技大展呢，今天登场，来自15个国家，超过50家的上市柜企业，550家的指标性大厂都参展。中华民国总统蔡英文呢，以录影方式为开幕典礼致辞。他表示，目标是让台湾成为精准医疗以及数位公共卫生解决方案的领导者。The theme of this year's conference is connecting the Asian value chain.This theme speaks to the growing international competitiveness of Taiwan's biotech sector. In 2020, our government introduced medical tech and precision health as one of 6 core strategic industries for long-term growth. Under this program, we aim to make Taiwan a leader in precision medicine and digital public health solutions.前副总统陈建仁、疫情指挥官王必胜也出席开幕典礼。而今年展区内是配合主题，还规划呢委托开发及制造服务，也就是 CDMO 设立专区，还有生物相似药以及细胞治疗和再生医疗，以及新创产学育成等14大专区，展示台湾生医领域顶尖技术和未来生技发展的前瞻新趋势。台湾生技产业呢要接轨国际，而台湾的珍奶早已经风靡全球。美国呢就掀起珍珠奶茶热潮，台湾连锁餐饮品牌就有超过30家到美国布局，总店超过500家。我们纽约记者带您直击。近两年，奶茶在美国的主流社会知名度大增，特别是珍珠奶茶开始抢占传统的美国咖啡市场。这里是纽约最著名的韩国街，我们一起来一探究竟。美国人痴迷珍珠奶茶已经不是新鲜事儿。一位上班族刚喝完一杯珍珠奶茶，转身又买了一杯，而且是嚼得津津有味儿。I probably normally would drink coffee in the morning, but like whenever I go out to places like this, I'd probably choose the tea. The milk tea, brown sugar, yeah, that's my favorite to go. People like, especially Americans, the coffee is like to go, but like the boba just spice it up a little. Trend of boba like grew like on social media.纽约从以前没有任何一家珍奶连锁店，到现在连锁店数不胜数。不少商家表示，珍珠奶茶的商机很惊人。那么到底是什么原因让很多美国人愿意改变原来的消费习惯呢？因为现在很出名那种黑糖奶茶，对，还有那种焦糖奶茶，他们很喜欢喝。一天大概能卖100多杯黑糖奶茶。因为黑糖其实以前他们比较少尝试啊，但是黑糖是一个很香的东西，你炒出来它就有它的香味。你现如果要获得大众的关注，最重要是年轻人。凭借黑糖奶茶这股商机，让不少台湾的手摇品牌正摩拳接掌，准备大举进军美国。根据数据，台湾连锁餐饮品牌赴美布局超过30家，70%以上是手摇饮，总店数超过500家。新唐人记者瑞丽、尚静，特约记者林银君，纽约采访报道。带你看到明天7月29号星期五有哪些重要的财经活动。首先，美国公布7月的密大消费者信心指数，再来 Sony 电装以及埃克森美孚公布财报，联发科、中华电信、台达电法说会，另外主机总处呢发布第二季的国民所得概估统计。以上是7月28号的新唐人财经新闻，感谢您的收看，我是沈维彤，再会。